在上个版本我们对项羽做了高光表现的调整后，我们发现项羽的基础能力依然有些不足，因此仍没能很好的在峡谷中活跃起来。我们希望进一步补足项羽的基础属性，更好的彰显项羽的英雄气概。在气血之刃和宗师之力加强的加持下，孙尚香的强度有了极大的提升，甚至有些过强了。我们将回收一部分强化普攻的伤害，来降低孙尚香比较溢出的爆发能力。通过使用技能和枪艺技的不同组合来完成不同的连招，适应各种战场情况，是云英的核心打法。我们希望云英在完成枪艺技选择后获得更高的奖励，因此提升了云英枪艺技减少技能冷却时间的能力。李白的二技能会给对手造成一种进退两难的局面，保持在圈内会吃下李白大招一套完整的伤害，逃出圈则会受到极强的减速和破甲效果，这仍然笼罩在李白的大招范围下，并不能有效的来对李白发起反击。我们降低了李白二技能的减速和破甲效果，希望李白的对手能获得一些反制李白的空间。巨人之握搭配血魔之怒的出装，极大的提升了阿古朵的强度。在保持这种玩法可行性的前提下，我们对阿古朵的强度进行了降温，来保障峡谷整体对抗环境的合理性。经过与玩家比较长时间的共创，以及多个版本的体验和测试后，这个版本我们在峡谷中尝试维达摩和张飞添加了专精装，以丰富这两位英雄的玩法，给玩家带来更好的体验。上线后，达摩专精装的强度以及胜率比较平稳，但是因为是初次尝试这种调整方式，我们发现张飞虽然整体强度处于合理区间，但在对抗路的表现有些过于强势，并给部分玩家造成了不好的对抗体验。专精装的初衷是为玩家提供选择，而不是形成最优解，所以我们会对张飞的专精装进行一次调整，以避免他在对抗路过于强势的情况，同时补充一些团队作用，以拉平各分路下的强度，成为真正的选择。后续我们会密切关注专精装带来的平衡变化，并将平衡调整方式局限在专精装范围内，而不会去影响英雄本身。很高兴这件装备可以重回大众视野，不过从上线后的一些反馈来看，它也存在一些问题。被动兵甲提供了较好的消耗抵御效果，但它的对抗方差有些过大，在一些极端情况下可能会导致对抗方的压力骤增，从而产生不好的游戏体验。我们认为冰霜冲击需要有应用场景的同时，也应该将这种方差收束在一定范围内。这个效果对于远近战英雄有一定程度的筛选，远程英雄因为更容易远离战场，因此更容易获得这个被动，而近战英雄则更难获得该被动，因此我们会对冰霜冲击做远近战的区分，以拉平这方面的差距。此外，控制效果改为即时生效后提升幅度有些大，我们也略微回收一些性能，使得对抗处于合理范围内。